还有穿红色的，都是有备而来的。你看背景都非常的相似，哎呀，太棒了！心机很重啊！啊，心机很重，对对对对，有什么话？风景还可以吗？好，可以，可以可以，嗯，OK，好的。那幸福思路的主编陈家祥带你看一下，再看一下整个风景的部分，可以看到正前方的风景，也是这次的5号的景区。所有的游客呢，必须要从这边走长长的阶梯上来。大家目前看得非常的还不错啊。慢慢的散步也是一种享受啊。OK，幸福思路，陈家祥，2016年9月24号的早上9点15分，在甘肃张掖的丹霞地质公园为你现场报道，拜拜。